完了，严浩翔是小子，迷上丁鱼的这身肌肉了。就是说，估计现在严浩翔最恨的就是自己为什么没有个180的体重吗？在腿部力量大赛中，严浩翔对上了极限挑战节目组里最重的人。经过对比，发现这个工作人员的小腿比严浩翔的大腿还要再粗一半，光一条小腿就比严浩翔的腰都粗。村长是我们整个摄制组最猛的了，给小严夹成美人鱼了。这样越爆严浩翔，随便打。然后坐上了房间，严浩翔需要穿着身上的大码三分钟才能算得上完成任务。黄锦衣看到后也想做这项任务，于是就有了小小一只的严浩翔被黄锦衣吊起来的画面。严浩翔毫不自觉的自己太轻了。然后到了下午划龙舟比赛时，黄锦衣不藏了，直接秀出了他的大肌肉，乔治体格真是到位。然后严浩翔就羡慕了，不是可以登机了、太瞧严浩翔这孩子威，你的严浩翔你不要太喜欢好吧，看得出严浩翔就差叛变到隔壁组了。大九云肌肉大，九云肌肉大，九云肌肉大，瞧严浩翔这站位都开始偏向精英队了。